这是关于黄嘉欣的调查报告。没有照片呢，黄嘉欣怎么会知道这个狼的花纹？没错，是那个女人。那时候明明连路都走不好，我的礼服得费点心思。给我看恩组的，这个不错哎。是黄嘉欣，偏偏就选到何拉看上的礼服。已经有人预定了那条项链。那个人是谁？那位客人是我们店里最高级的 VVIP。看来派对已经准备好了，我已经不是以前的高恩组了。周一至周五晚间6到8点，中天娱乐台《闺蜜的背叛》。